同学们好，今年有我们两位老师教你们六年级中文课。我姓黄，可以叫我黄老师。我姓李，你们可以叫我李老师。今年我教的六年级 A、B、C 三个班。我教的是六年级 D、E、F、G、H 班五个班。好，现在我们先复习一下中文第十册，你们在五年级的时候学过的第六课。古诗二首，好，我们现在开始复习。第一首古诗《游园不止》：宋·叶绍翁。应怜屐齿映苍苔，小扣柴扉久不开，春色满园关不住，一枝红杏出墙来，好，现在我们一起读《游园不止》。宋·叶绍翁。应怜屐齿映苍苔，小扣柴扉久不开，春色满园关不住，一枝红杏出墙来。好，现在我们学第二首诗《竹枝词》，跟老师一起读哈。《竹枝词》，唐·刘禹锡。杨柳青青江水平，闻郎江上唱歌声，东边日出西边雨，道是无晴却有晴。好，现在我们一起读一下啊，《竹枝词》，唐·刘禹锡。杨柳青青江水平，闻郎江上唱歌声，东边日出西边雨，道是无晴却有晴。好，同学们，今天我们就复习到这儿。同学们，再见。